你们有没有看过糖怎么种的？要怎么生产出来的？加工，当然是加工，你有没有看过？老师以前小时候看过，但是你们一定没看过。我准备了一个影片。好，2分钟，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放进机器。那天是制糖王国，但是你知道吗？现在国内生产的糖只占市场的1/10，而其中绝大部分都是来自云林虎尾这座全台湾规模最大的制糖厂。这边每天的榨糖量大概有3000公吨，已经有106年的历史。这制糖厂里面不只是每一辆的机器都是历史，连运送甘蔗的铁路线也是全台湾仅存的唯一产业铁路。长长的甘蔗切成一小段，在大卡车厢里等着老火车来载它们进糖厂。连接云林麦寮到虎尾的甘蔗铁路是台湾仅存只剩17公里的产业运输铁道。火车开进有106年历史的虎尾糖厂，这是全台最大制糖厂，一天榨糖量大约3000公吨，整个老厂房弥漫着浓浓的蔗糖香。机器打成细丝状，经过4段碾压，就是要把甘蔗汁榨到一滴不剩。好，首先种甘蔗，把这个甘蔗呢，送到糖厂来。第一步，把消黏，然后榨成甘蔗汁。他在讲哈。刚挤压出的甘蔗汁相当浑浊，在经过105度高温加热，混入石灰，调整酸碱值后沉淀，还有2阶段过滤才能浓缩成糖膏。加热的时候，它的温度会越来越低，但是浓度会越来越高，差不多40-50度的时候，它就在沸腾了。它的真空度有达到760左右。好，注意为什么要加热？烧焦。要把甘蔗汁里面的水把怎样蒸发掉？让糖蜜分离，才能变成晶莹剔透的砂糖。拿起来看的话，要很干净。再来就是它没有潮湿的现象。最重要就是说，你把那个糖拿起来闻的话，它有一种很原始的甘蔗糖的味道，那个就是很顶级的。早期台湾是制糖王国，但由于经济规模小、制糖成本高，加上国际糖价持续低迷，自产二砂糖六日报价1公斤20.7元，不及成本1公斤27元。制糖厂不断关闭，国内自产糖现在只占市场1/10。做一顿糖差不多要3万块，但是我们实际卖出去的糖，差不多1顿差不多2万块。虽然我们这个营业不是很高，但是在这个农村的地方，它可以养活很多人。虽然制糖已经不是台糖主要营收来源，但为了历史文化与农村经济，民国前就建立的老糖厂将持续飘着蔗糖香。东森财经新闻陈和张国祥、彭国祥在云林采访报道。好，老师问一个问题哦。所以甘蔗要把它弄成蔗糖，首先第一步是要种甘蔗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把甘蔗运到糖厂，第一部分要干嘛？削皮。所以皮对他来讲，皮是怎样重要的东西。第二个要把甘蔗榨成甘蔗汁，所以甘蔗榨怎样？也是怎样？对他来讲也是不重要的垃圾。好，第三种对他来讲，来把甘蔗汁要把它变成糖，这时候加热，加到干什么？把水把它蒸发掉，所以对它而言，水是怎样，也不是那么重要。好，它只要那个什么里面的某一个结晶叫做糖而已。那老师问一个问题哦，如果今天好来，换你们帮老师再画重点来，你觉得重点在哪里？这一大段就算比较长哦。市场的不是画过了吗？来讲交通。美败答对了，就是什么？降低运输成本，设置在运费低、运输便捷的地区。还设置在运输费低、运输便捷的地方。好，不错。好，来，例如在台湾最有名的就是什么？在高雄港附近有很多的什么来这边想去用到中钢。好，来先写到老师店里看一个东西。来，后面同学们看得到？来，这是高雄港这个地方。
来，大家看，哇，有没有看到哈？这边一堆一堆的，一颗一颗什么圆圆的？一堆一堆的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铁的原料，叫做铁砂。好，台湾是一个不产铁的国家，可是呢，我们的车子、我们建筑都需要钢筋啊，那怎么办？从外国进口。告诉你哦，你觉得这个飞机有可能在这些铁砂吗？不可能，所以一定是用什么？船来。好来，所以你看哦，船从外国把铁砂再到台湾的港口。我如果直接在工厂直接在设在港口旁边，我是不是就可以直接做？我就不需要把这铁砂运到很远的工厂，做完之后再运到市场去，我就可以减少这个运输成本。所以这一类哈，因为这个铁砂很重，它需要超多那种砂石车去载的，所以这一大类非常强调那个交通运输的工厂，它就比较适合在哪里设在交通便宜的地方。到这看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哦，好，所以你看到这个船，来前面同学看得到，后面同学下课在前面看哈，它会有一根管子，船就直接载过去把原料送进来去做，好。用喷的。不是那个铝带，是用喷的，像是所以你如果被铁砂喷到，你会怎样？会火哦。好，来，所以这里你指定让谁回答？好，你觉得什么是工业区位？梁又好，好，梁又好，来，梁又好，你回答哈。你老师讲那么多，花一节课讲工业区位，你觉得什么是工业区位？工厂怎样？为了怎样？好了，让你选。工厂为了选择最适合它的地方，还是最不适合它的地方？最适合它的地方。好，那最适合它的地方，来复习哦。刚刚有你们有忘，什么叫最适合它的地方？就是要减低成本，提高什么？提高利润的地方。那每个工厂它考量的点不一样，所以就会有所谓的工业区位这个东西出来。好，到这地方有没有问题？没有，没有。好，来，我们做个随堂练习。来，第一题。来，请同学哈，来帮老师念一下题目哦，来，我念就好了。来，请你想一想，下列这个工业设厂地点的选择，主要受到什么工业区位的影响？好，来，他说近年来，台湾的成衣制鞋等工业纷纷转移到中国或东南亚。好，来，成衣纺织业，他们老师跟你讲哈，他们比较强调什么区位？技术，有同学讲技术，还有嘞？技术密集，来，还有呢？低工资，好，来，大家都往什么？来，往劳工这个方向去想，来，请想去，来，劳工，好，只帮大家修正一点点哈。基本上哈，这个成衣工厂哈，它需要密集的什么？密集的那个很多的劳工去做哈。那通常它的技术的要求没那么高，所以能够找到便宜的工人的地方，通常是他们考量的地方。所以台湾早期很早以前的阿公阿妈的时代，因为他们那时候的工资很便宜，所以台湾曾经一度是很重要的纺织的制造中心。可是现在台湾的工资变贵了，这个只好跑到哪里？课本有讲跑到中国或者什么东南亚。好，不错。好，来第二题。高科技工业的设置，除了考量技术性劳工的因素外，这些高科技公司它还考量什么？刚才讲耐大类，你觉得还可能考量什么？来，资金，好，不错哦，北美有资金。老师特别强调，研发一定一次就成功吗？不一定。好，所以如果资金多的地方，或是怎样，我借钱，我可以用低的那个利息的地方，它可能就吸引他去设厂。好，来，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什么？成本、资金，什么成本的什么？你生产技术成本，好，成本很比较适合来生产技术比较好。好，我告诉你哦，我那个地方如果有那种研究型的大学，像是什么清大、交大，像新竹科学园区旁边就有清大、交大，我如果要设计那个高科技工业区，是不是会比较有吸引力？对不对？对，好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有比较多的那个高科技的人才，好，来，所以这两大类就是他们考量的地方。当然不止这两个，还有点，那点，这个会后大家自己想，好。